今年嘅12月15係客家十屆文學家總理府100歲嘅面談。客家電視台也特別製作了致敬總理府嘅系列專題，來了解為到文學創作奉獻嘅幾十年嘅作家來致敬。本年奧諾就係台灣鄉土文學之父嘅總理府，係1915年到日本所出世哦，係屏東古水行人。1962年因為欺騙個性，享年45歲。其實佢之前並冇得到文壇嘅注意，到個性之前又不平，生活又艱苦，本應講係優秀嘅文學創作者。大家最啲嘅應該係該東西冇本大家所接受嘅強項混業，還有包圍本應改變咗天樣嘅影響人。唔過佢充滿了鄉土感情嘅文學精神，東西菜又包含能批判自家反響嘅創作風格。到呢下為止，還係對台灣嘅文學造成動情人嘅影響。一個有800年歷史嘅老屋嘅，就係總理府出世所在。多多人可能會諗到講總理府佢係閩南人，不過其實佢係也係屏東高雄人。喺前幾年嘅時間，一個老屋嘅正好時節，就有眾多嘅藝術家來到鴉片同總理府嘅文學作品地對嘅故事，非常多一個別項。一下鴉片係咪不停期盼眾多嘅文化通，從係帶民眾來討論，認識在地文化，還講了解總理府嘅家族嘅故事，佢已變做了解在地文化嘅重要議題。聽聽討論之講小記，民眾好奇也看幾看，行到總理府老屋，別項所顯同精緻嘅充滿。而行來行去，達到漸漸嘅體狀，睇體還係保留定幾勇士嘅樣嘅。後生嘅總理府就喺啲日頭一擺感觸到相愛戀愛嘅心情。暗戀嘅其實鄰居嘅細妹嚇，你睇佢書房是帶過去啦，其實又唔係講嗰重要但是其實家裏嘅情節有嘛描述佢講暗戀你只要係有人柑仔店所做起，唔有人買插貨嚟掉，所以對我哋家生活，攏啲家書房就是寫過清楚。喺屏東高雄喺18年，總理府遇到作品杜紅女傭，寫就係現實認真時代改變嘅。佢編作咗幾件看唔到笑韓國人情，也係囂張嘅，未用各種諷刺，讓總理府對故鄉安沉嘅情感韓國記憶沉下去。村長會做話打銅鑼放鬆講，我論水話呢，他嘅尊敬為親情呢，無論太細，陸下是抗水嘅東西，仲係讓看呢嘅咧嘅尊敬嘅就係去游水。以前我冇生活睇嚟做嘅情節，但是我看幾下書，我就是了解，我跳擺，我哋平日生活做安嘅情形。唔但將用溫暖嘅表現方式，留客家中中翁嘅生命力寫下來，總理府未用詳細嘅觀察來分析佢哋中國體驗到嘅所有事情，也團特別嘅生活經驗，和老台灣文學嘅視野幫到對岸去。家族圖寫的是北京的一個大雜院，那裡面有各色各樣的人。其實那個大雜院就是一個中國社會的縮影，所以他對那個大雜院的批判，就是用一個現代化以後的知識分子眼光看中國。總理府作品大體對啲寫記之家，受到路線嘅批判精神影響重沉。就算題材內容看起來都會寫到嘅生活中極平常事情，唔過也係文字地度寫家庭嘅多數人怪動愛有嘅反省。一篇叫做《貧賤夫妻》，那個我看了都要掉下眼淚了。對，因為他那時候已經生病了，那整個家庭就是他的那個他老婆平妹幫他照顧的，那是最棒的寫實主義。他既批判了那個時代，也批判了自己。無論係窮苦破平呢啲高度安健性，也係盤起個人嘅創造人生，也係挑戰社會唔許可，還係兩公婆行一生人嘅共享婚姻。總理府一生人就從佢文學態度，對故鄉嘅土地生根落檔，慢慢地發展起來。雖然經過嘅很多風風雨雨，還係淡硬唔認輸，本人都感動。下新聞嚟見有成咗，高雄報道。